我是你大嫂，你怎么能打我？大嫂，我哥可还没娶你。当初新婉姐出国学医，大哥太过伤心才答应了和你的婚约。大嫂从来只有新婉姐一个人。你说什么？西周答应娶我，是因为新婉出国？思思，都是过去的事了，别再说了。这3年毕竟多亏了雨堂，替我和西周照顾了霍家。全平城谁不知道我哥喜欢新婉姐？为了新婉姐，我哥才追到国外去的。现在新婉姐回来了，还怀了我哥的孩子，这霍家少奶奶的位置本就该是她的。为了她追到国外？没错。雨堂，圣贤读书，要么为良相，要么做良医。良相救国，良医救人。如今国家危难，我虽力量微薄，但也要拼出全力来。我去国外学医，家里的事就辛苦你了。堂堂，等我回来娶了你，一定会护你一生。家里有我，你放心去。我在平城等你回来，等你做那个救死扶伤的英雄。你怀了西周的孩子，何时的事？我这个未婚妻竟一点消息都不知道。雨堂，这事本想等西周回来好好跟你说的。我和西周在国外情到深处，难免有了肌肤之亲。这孩子是我和西周的亲女，还望你成全。少爷，这是您让我订的电影票，您是打算约新婉小姐吗？那晚在回国的船上，是我酒后误事，我要和雨堂好好谈一谈，他一定能理解我的。我不信，我要亲自找霍西周问清楚。西周的心里根本没有你，这孩子是霍家的嫡孙，你又何必再自取其辱呢？狐媚狗合，何谈嫡孙？你肚子里的孩子若是真的，也不过是上不了霍家族谱的私生子。你竟然敢推新婉姐，我掐死你这个贱人！大夫，请你一定要保住我和西周的孩子。西周，杨雨他好狠的心，他要杀了我们的孩子。嬷嬷，放心，这个孩子一定能保住的。等孩子保住了，我们就成亲。你做我的妻子好不好？霍家小姐不会害人的，求老夫人明察呀！老夫人问，你知错了吗？不知。小姐，早啊。我答应西周会好好照顾你，就不会让他担心。有你这样的儿媳是我的福气。西周回来，我定让他好好待你。你害了新婉的孩子，竟还笑得出来！打，继续给我打，打到他认错为止。老夫人再问，你可有错？我无错。小姐，打死他！他根本不配做霍家的少奶奶。思思，你没事吧？以后别再一个人跑出来，太危险了。都是你不好，都是你不好，你怎么现在才来啊？再生气也不能离家出走啊！走吧，我带你回家。贱人，你笑什么？你到底在笑什么？我笑着世间尽是无情无义之人。我姚雨堂3年来苦守霍家，到头来却落得如此下场。我笑我自己识人不清，错把狼心当真心。你到底知不知错？我有什么错？错在我信了霍西周的初心，错在我守了霍家的3年，是被你们这些自私自利之辈污蔑吗？哼，还敢嘴硬！霍家容不下心肠歹毒的女人，这门婚约立刻作废。大夫，孩子保住了吗？没了，我的宝贝孙子没了！哥，你要为新婉姐做主，她就是故意的。为什么？告诉我为什么？不是我，我姚雨堂不屑于做这种事。你还敢狡辩？我亲眼看见你把他推倒的，你现在怎么变得这么恶毒？我恶毒？我恶毒会帮你供养父母，我恶毒会等你3年。霍西周，
你说你学医救人，回来娶我，可你在国外都做了些什么？你对得起我？哥，你别听他胡说，他管着家，从家里拿了多少好处补贴他自己？母亲每个月这2两银，我还要看他的脸色。不信你问母亲。霍思思，你有没有良心？霍家的钱早些年给老夫人治病早用光了，要不是我……闭嘴！你这么说就是霍家的每一个人都对不起你是吧？我原以为你至少念过书，与过去那些只知道勾心斗角的无知妇女不一样，没想到我真是高估你了。所以，他们每一个人的话你都信，唯独不信我是吗？没错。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向新婉认错，我姑且饶了你这次。他勾引我未婚夫，设计陷害我，我向他认错。我心中，我没听错吧？可你害了他的孩子！我再说一遍，不是我。难道他会用自己的孩子来害你吗？你不认错，那就怪不得我了。我今天一定要给新婉一个交代。糖糖，等我回来娶了你，一定会护你一生。给新婉认错，给母亲认错。我没错，无需认错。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，不能打了，少爷，求求您放过我家小姐吧，求求您了。霍西昭，我等你3年，你与别的女人无美苟合，居然还有脸问我错了吗？错在不敢相信你。不管怎么样，那是一条活生生的生命，你怎么这么狠毒？你有什么可以冲我来？为什么要做那种事？西昭，我最后再说一遍，不是我。真的是我误会他了。小姐，无可救药。小姐，我爱的男人是那个意气风发的少年郎，是一些要学医救人的英雄，不是你。我一定要在这动乱的历史上留下自己的名字。糖糖，相信我，我会成为最伟大的医生。解除婚约吧。啊！你说什么？我说，你我婚约作废，从此两不相欠。解除婚约？你做出这等事，我尚且没谈要断了这场婚约，你凭什么开口提解约？龙帅，您伤这么重，应该叫军医用麻药。您不能把身体当儿戏，全城的百姓还指望您呢。你少在那里啰嗦，咱们手上还有多少麻药，我不知道吗？都给将士们留着。我正想给您禀报，那个神秘人又给咱们送来了50箱麻药，50箱盘尼西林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，解决了咱们的燃眉之急。查到神秘人的身份了吗？这3年那位神秘人多次救了咱们的将士，您吩咐我去查，现已查明那人正是来自霍家，但具体是谁还没查清，只知道和新月百货有关。霍家都是心怀大义。陈副官，你以督察府的名义设请家业，邀请霍家。是。你们凭什么这么对我家小姐？凭什么？这哪有你说话的份？把他给我带下去，跟我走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小姐，小姐！哎，感觉怎么样啊？王新婉，你故意摔倒嫁祸给我，连你自己的孩子都不要了，你真是恶毒！一个孩子而已，以后我想要，西周会跟我生很多个。可是霍家少奶奶位置只有一个，必须是我的。你真是疯了！枉你读那么多书，居然说得出这种话！总之，现在霍家所有人都心疼我。少奶奶的卧室是我的，霍家的管家权是我的，西周的也是我的，而你什么都不是。王小姐，督察府的人来了。什么？霍家一直匿名往前线输送物资？
霍少爷不知道吗？娄夫人，霍家匿名多次给前线输送药品粮食，娄帅知道霍家是不想暴露身份，明日设下家宴，私下答谢，还请赏脸来督察府赴宴。长官，此事我还得好好问清楚，请长官稍作休息。难道是姚雨堂那个贱人？快接下帖子！这些年的确是我一直暗中运送物资到前线。是你？我就知道，肯定是信。大嫂才会做这样的事情。比起在前线保家卫国的战士们，我能做的实在太少了。大帅的嘉奖，我受之有愧。您太自谦了，您这些年陆续送上战场的物资不下100万之数，大帅和将士们都记得。我虽不能上战场杀敌，但也愿为国家略尽绵力。如此，那我就先告辞了，霍少奶奶。今晚我在大帅府恭候您的大驾。希婉，你竟是这般有气节的女子，有你是我霍西州这辈子的福气。今晚没名没分，却以霍家少奶奶的身份为咱们霍家光宗耀祖。西周啊，你不能再糊涂了，与那个毒妇的婚约必须取消。是啊，大哥，欣婉姐这么好的女人上哪找啊？你可别身在福中不知福，别给西周太大的压力。欣婉姐，你就是太心软了。思思，别说了。希婉，你的心意我都明白，你放心，明日从督察府回来后，我一定会让你做我霍家的女主人。贱人，没想到你竟然还做了这种事。不过没有用，所有的一切都是我的。哎呀，老板，我们收到彩云姑娘的通知后就立刻赶过来了。王新婉想冒领您的功劳，咱们现在怎么办？过去我真心待你们一家，却只得到了这样的结果，你们真的不配。我们往战场上运送物资，是为了战场上的战士们，是为了国家，为了百姓。王先晚想踩着国家大义谋私利，我不能让他得逞。去督察府。是。西周，没想到这次家宴还请了德国药商和平城商会会长，那是德国最大的药商，他手上有很大一批盘尼西林，咱们去和他聊一聊。你好，威廉姆先生，我是平城医院的医生，很高兴认识你。您好，听说您有一批盘尼西林，我们夫妻很有意向。是啊，你有什么条件我们都可以谈。平城医院是霍家的医院吗？正是，我就是平城医院的负责人霍西周。那就奇怪了，您夫人早上不是已经把我所有的药定下来了吗？您是不是误会了？我才是霍家少奶奶。大帅，门口有位说是新月百货的老板姚小姐求见。新月百货的老板人在哪里？在偏厅等候。大帅，此事蹊跷，要不要属下先探一探他的底细？不必，让他进来。你守在门外，任何人不得靠近，包括帅府的人。哦。请进。这边二帅，小姐，救我！你好好加油，将来定有番大作为。持此为证，他日相见，必报今日恩情。是他。I don't ever slow up, no I don't take shit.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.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, I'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. I don't ever slow up, no I don't take shit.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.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, I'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. Everything I do so instinctive and so passionate. Every word I move so descriptive like an adjective. I got a vendetta against people who patented being negative when you should be getting after it.
I got facts over tracks, isn't that? Spitting slow, spitting fast, I could roast, I could gas. Think I'm okay at last, but I don't know if that can erase all the past. And the pettiness, a reflection of the emptiness. Hilarious, you think you're worth my time, you're delirious. Mysterious, because you hide behind a fake exterior. Inferior, you know I'll always be a bit superior. Get off of me, this ain't no humble brag. I want you to hear words, you can say them back. I want you to feel free from the chains that 今日之后遇到任何困难，都可拿着密令来找程副官。至于霍家那边，本帅会替你瞒下。娄帅，还有件事，当今女子不易，可我却不愿意在污泥烂虾中浪费我的人生，所以还请娄帅助我离开霍家。好，我答应你。你退婚那日，我定派大帅府的兵给你开道，我看谁敢阻拦。多谢娄帅。姚小姐，本帅还有一个问题。娄帅请讲。8年前，你可曾在姚家后门救过一个浑身是血的小兵？8年前，确有此事，但我当时年幼，那人面貌已经记不清了。不是，随口一问。姚小姐，随本帅回宴吧。I don't ever slow up, no I don't take shit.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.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, I'll always show up. I don't ever slow up, no I don't take shit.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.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, I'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. I don't ever slow up, no I don't take shit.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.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, I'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. Everything I do so instinctive and so passionate. Every word I move so descriptive like an adjective. I got a vendetta against people who patented being negative when you should be. 奶奶，不，我只认识牙。这3年霍家医院的药品都是牙亲自与我结账。大帅，此事可有内情？您是说新婉冒领军功？您是不是误会了？新婉不可能做这种事。在来之前，我已经调查清楚，你的未婚妻姓姚，怎么出一趟国回来就准备连夫人一起换了？这样也好。姚小姐大仁大义，堪为女子表率。是你一直源源不断往战场输送物资，这怎么可能呢？你就是一个深宅妇人，你怎么可能做那种事？你是不是又耍了什么把戏？你说清楚，你说！霍西周，当初我支持你出国，是为了学成归来造福百姓，不是为了让你高高在上，看不起普通国人的。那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为什么？过去3年你寄过几封家书给我，我倒是想告诉你，你给过我机会吗？至于现在，我的事与你无关，我凭什么要告诉你？娄帅明察秋毫，雨堂感激不尽。雨堂身体不适，先行告退。陈副官，送姚小姐回府。霍少爷，带着你的家人回去吧，本帅看着心烦。大帅，这位姚小姐非同凡响。西周，还嫌不够丢人吗？进去再说。住手！住手！你这个贱人，谁让你搬东西的？你想干什么？老夫人，话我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我要和霍西周退婚。你们放心，我只拿走我自己的东西。不放心的话，这本是霍家的账本，你们可以清点。霍家除了祖上留下来的祖宅，什么都没有。这些事儿西周不知道，但我是清楚的。这3年姚雨堂就是摇钱树，我不能就让他这么走了。荒唐！你跟女人提退婚，简直是闻所未闻。我们霍家丢不起这个脸，你死了那条心吧！都怪你，害我们全家在大帅府丢人。过去是我傻，但从今天起，我不会再让你们霍家人欺负了。哥，你看这个贱人！你别闹了，你害新婉流产的事我不跟你计较了，这件事到此结束，把东西都搬回去。哼，这是退婚书，请霍先生签个字，从此我们互不相干。你说什么？
不同意。霍少爷，你就放小姐离开吧。你离家3年，小姐吃了多少苦，才把家业越做越好。就算没有人帮她，她也没让老夫人吃一点苦。彩云，别说了，主子的事儿，什么时候轮到一个贱婢插嘴？信不信我现在就教训你？你敢？娘，你看这个贱人！要是你就这么纵容身边的下人欺负主子吗？霍西正，你听着他们口口声声的奴才主子，这就是你口中大谈特谈的新时代。你在国外就学了这些？我告诉你，彩云不是下人，她是我真正的亲人，不像你们，都是忘恩负义的小人。姚雨堂，你这么对长辈说话，是不是太过分了？要是气坏了母亲，你担当得起吗？怎么，冒领我功劳，今天还想教训我，你配吗？走，去霍家。我跟你们多说无益。总之，签了退婚书，我与霍家再毫无瓜葛。你做梦！我是不会签的。这个时候娄思辰还没来，只怕是有急事耽搁，我不能坐以待毙。就算你撕了，我也会派人给你送过来。彩云，拿着东西，我们走。是。不许走！这是霍家的东西，我看谁敢搬！老夫人，你也太不讲理了。这些东西都是我们小姐的私产，和霍家没关系。娘，你要她的东西做什么？这些东西我们霍家多的是，她想滚你就让她滚啊！你懂什么？这些要是没了，你的嫁妆就没着落了。什么？真是想强了这个贱人。姚氏，我问你，你说是你运送物资到前线的，对吗？是又如何？那就对了。娄大帅说你运送了100万两银子的物资上前线，可你哪来的钱？所以这贱人是用我霍家的钱去赚他一个人的面子。正是，他管着霍家3年，霍家的钱难保不进他的口袋。姚雨堂，你为了前线运送物资本是好事，但你不该独揽功劳，半句不提霍家，害得西周在督察府丢脸。你好歹毒的心！老夫人，我只问您一句，当初您把霍家交给我的时候，账面上还有多少钱？我如何记得清楚？总之不下于100万之数。你胡说！明明账面上就只有500大洋，外面还赊了不少账，都是我们小姐去填的。这里没有你说话的份。你敢打我？你无媒无聘与别人未婚夫苟且，我打就打了，还要挑日子吗？我知道，我是戳到你痛处了，所以你才如此气急败坏。你打我没关系，但是霍家的钱你拿了多少必须吐出来。没错，你想离开霍家，就必须把这些箱子全部留下，否则休想踏出这里一步。老夫人，你说这些话对得起自己的良心吗？姚雨堂，你怎么对母亲说话的？她是长辈。我敬她是长辈，但她不配。你们霍家全走！小姐。刚订婚我就出国，对你是有些许不公，所以霍家的钱你想用便用吧，以后要孝顺母亲，别再省事了。你虽为国做了贡献，却不知轻重，丢了霍家的脸，功过相抵，但你不适合做霍家主母，以后今晚做正戏，打理霍家，你当二娃，收拾东西，为吾反省。我真是鬼迷心窍，竟然会看上你这样的男人！你真以为我稀罕你？稀罕霍家？你霍家有钱，真是天大的笑话！我实话告诉你，你出国的钱，打点霍家上下的钱，都是我姚雨堂挣的。我今天要走，就要把属于我的一切全都带走。彩云，我们走。不许走！全都给我放下！放下！西周，你就看他们这么欺负母亲吗？你敢走出这个大门试试？小姐，赶紧把箱子给我抬回去！哼，这些东西都是霍家的，抬，快抬进去！小姐，小心！
西周，彩云，你没事吧？小姐，我没事。抱歉，我来晚了。把姚小姐所有的家私全部搬走。是。退婚书可签了？被他撕了。放心，我答应你会让你堂堂正正走出霍家，我一定会做到。你想干什么？难道你想草菅人命吗？放了我娘！你忘了，刚刚你也这样指着姚小姐。我那是迫不得已。正好相反，我是故意的。你欺人太甚！签字！我没什么耐心，我数到3你不签，我就开枪了。1。西周，你还犹豫什么？赶紧签啊！哥，你快签啊！西周，你还在等什么？3，我签。西周，你还在等什么？3，我签。咱们走吧。姚雨堂，你给我一句实话，你是不是早就和他有私情，所以他才会这么不管不顾的给你出头？果然，眼睛脏的人看什么都脏。今日夺妻之恶，我一定会加倍向你讨回来。是吧？从今以后，没人能再欺负我。到了，为了庆祝你今日退婚，我给你准备了个惊喜。多谢大帅。祖母、母亲，丫头，你受苦了。你在霍家受那么多委屈，为何不告诉我们？你让娘心疼死吧！我没事，祖母娘。我已经拿到了退婚书，以后和霍家再无关系。我们姚家也是大户人家，当初若不是霍西周和霍老夫人亲自上门求娶，娘也不会把你嫁给他。想到你受的苦，娘恨不得去和霍家的老太婆打一架。幸而娄大帅拦住了我，幸亏他拦住了，万一打伤您，我真是要心疼死了。抱歉，因为等老夫人一行从海城过来，耽搁了些时间，还是让你受了些嫌弃。丫头，若你实在难受，就哭2声吧。我如果因为这3两声蚊子苍蝇嗡嗡叫就哭哭啼啼痛不欲生，那就不是姚家的女儿。没错，难怪你父亲总叹你生错女儿身。要是男儿，母亲错了，报效国家，不分男女。说得对，雨堂的拳拳爱国之心更是男儿。有你这样的女儿，母亲很骄傲。雨堂，我擅作主张把姚家人接来，希望你不要怪我。我是想女子退婚，不管外表多么坚强，留在心里总是一桩心事，我不愿你烦恼。娄帅洞察人心，雨堂只有感谢的份儿，何谈责怪？哥，姚雨堂那个贱人，出了霍府就直奔大帅府，他肯定早就红杏出墙，勾搭上娄大帅了。什么？我就知道那个贱人不简单，否则大帅怎么可能为他撑腰？现在好了，我们霍家的名声都被他毁了。西周，我知道错了，但我不管做什么都是为了霍家的名声，你就原谅我吧。大嫂，你说什么原谅？那贱人害你害得还不够惨吗？你的孩子都掉了，他却得了个好名声，我们绝不能就这么放过他。思思说的没错，西周，你可不能辜负新闻。母亲，我问你，姚雨堂说霍家账面上根本没有钱，霍家全靠他一人支撑，是真的吗？霍家乃是3代3英，在平城是数1数2的。若非如此，姚雨堂那贱人怎肯嫁过来？他为了离开霍家，什么话说不出口，你不能相信他。母亲说的没错，他不过是为了离开找的借口罢了。姚雨堂，你就那么想离开我？雨堂，其实你不用单独买房子的，大帅府有的是房钱，如果你愿意。大帅，我退婚本是好事，若我住在大帅家里，你我虽然坦坦荡荡，但流言传入百姓耳朵里，只怕又是一起军阀豪门的桃色新闻。我不愿大帅与我担此污名。是我唐突了，你还是当年那个坚强果决的女子，
你好好加油，将来定有番大作为。你是当年那个小兵？真没想到你居然成了大帅。当年你救了我，还把这块怀表送给我，鼓励我上战场，才会有今天的娄思辰。只可惜，可惜什么？回禀娄帅，属下寻访各处，并未打听到当年那位小姐的消息，恕属下无能。没什么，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。于堂，平城我待不了多少天，过些日子我就要回战场了，你等我回来。于堂，这一次一定要弄回来去。小姐，威廉姆催我们交尾款了，还有女子学堂、女子纺织厂那边也要发薪水了。好，那现在去新月百货取钱。药品加上物资的投入，把我们手上的积蓄几乎都用尽了。您确定要这么做吗？钱没了可以赚，只要还有一口气，就不能放弃。什么？新月百货不许货架挂账？不可能，我一直都是这么做的。霍小姐，以前新月百货允许货架挂账是看在姚小姐的面子上，如今姚小姐已经和货架一刀两断，我们百货自然没有再让货架挂账的道理。你算什么东西？敢这么对我们说话？经理呢？把他叫出来！叫谁出来都不好使。霍家人以后来新月百货，一律都要付现金。你们还以为是姚小姐帮你们擦屁股的时候呢？想买什么就买什么。对了，王小姐，您上次买珠宝的6000大洋已经欠了很久，今天是不是一起付了？你活该！以前有您的时候，霍思思要风得风，要雨得雨，现在也让他吃点苦头。他们这是自讨苦吃，没了您，他们算个屁！比起在战场上牺牲的士兵，他们这个算什么苦？你什么意思？说我付不起吗？我王家也是有头有脸的人家，你敢这么对我说话？信不信我找人拆了你们这里？真是对不住了，尊贵的客人。所以您现在是付现金吗？这丫头不错，记得给她多发点奖金。是，我们走吧。两个自以为是的女人吵架也没什么可看的。真的是你？你来干什么？来看我们笑话吗？霍小姐，麻烦你放尊重些。如果您要在我们百货闹事，别怪我不客气。原来如此，你勾搭上了新月百货的经理，所以让他以权谋私，害我和思思当众出丑。你以为谁都像你们一样闲吗？勾引完娄大帅，又来勾引新月百货的经理，姚雨堂，你就是个荡妇！你放手！你疯了吗？娄大帅你也敢造谣？不怕掉脑袋吗？我大哥根本没有对不起你，是你做了对不起我大哥的事。管着霍家，却把霍家的钱财占为己有，几年下来，我们霍家都被吃空了，现在还敢用娄大帅来威胁我们，真是个贱人！知人知面不知心呐，要是他真做了这些事儿，那霍家可真是吃了一个哑巴亏。你们这些人胡说八道！保安，快把他们拖出去！大家看，他们心虚了。果然，人心脏了，看什么都是脏的。勾引别人未婚夫的人是你，不要脸的人也是你。要我一桩桩一件件公布出来吗？贱人，你敢胡说八道，我要撕了你的嘴！你干什么？哥，这贱人勾引新月百货的经理，不允许霍家挂账，故意害我和大嫂丢脸。西周，我本来不想和他计较，但他屡次让霍家丢脸，我真是忍不住了。姚雨堂，你就那么饥不择食吗？娄思辰一人还不够，你还要勾搭别的男人，你到底还知不知道什么叫廉耻？不知廉耻的人是你们。我们走。是。不许走！好啊，大家来看，这就是他私吞霍家的钱财。看来他是想和这个野男人卷款潜逃啊！不是的，这是我们小姐。姚雨堂，你还有什么解释？如果不是从霍家拿的，你哪来那么多钱？霍西周，你真是我见过的最恶心、最无耻的人！这是你们霍家的钱，你怎么好意思说出口？姚雨堂，你还有什么解释？好，我告诉你，这里面的钱没有一分一厘是霍家的，全都是我自己挣的。姚雨堂，你吹牛也要有个限度，这么多钱你怎么挣？靠出卖身体勾引男人吗？你再血口喷人，信不信我现在就让人把你抓起来？朴雨堂，你说这些威胁思思的话是没有用的，除非你证明钱是你的，否则你必须还给霍家。本想给你们留点礼，但你们不想要，我也可以成全你们。彩云，把单子拿出来。是。
这张单子是当年霍老夫人让我管家的时候记录的所有房产、铺面、现银以及外面的欠账。这怎么可能？霍家怎么可能欠账？你一定是骗我们的！上面有霍老夫人的签字，白纸黑字，你们可以自己看。不信的话，你们也可以去问她。霍老夫人舔着脸请我隐瞒，说她不善管家，要是让人知道家业被她挥霍殆尽，她的脸就丢光了。为了在你们这些孝子贤孙面前全了她的颜面，我认了。那时候我刚好说要出国，那我出国的钱哪来的？霍少爷，你说出国就要出国，连筹钱的时间都不给小姐，小姐只能卖掉姚家的家产供你学业。霍西征，你不必觉得对不起我。当年我姚雨堂一心帮扶的是那个要出国学医报效国家的少年郎，不是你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你不告诉我？幸好没有告诉你，我才能看清霍家人和你的真面目。3年而已，我姚雨堂付得起。你说什么就是什么吗？谁知道那张单子是真是假？但你根本无法证明这些钱是你的。谁说不行？他是新月百货的主人，这里的一切都是他的。谁说不行？他是新月百货的主人，这里的一切都是他的。什么？这里的主人？这怎么可能？他怎么可能？你一定是在骗我们！没错，他就是我们老板。如果姚小姐是新月百货的老板，那怎么看得上霍家的家产？霍家走宝了，霍家那老太婆知道了，估计得气死。这么好的媳妇儿不要，要一个洋玩意儿有什么用？这样的解释你们满意了吗？我们走。姚雨堂，你为什么要骗我？你为什么什么都不告诉我？你们先去吧。霍西征，你才是最大的受益者，却在这里装无辜，你比他们更加恶心。你不要走，我的话还没说完。娄大帅似乎很闲啊，一次次管我未婚妻的事。未婚妻？你们已经退婚了，不会还需要我提醒你吗？就算如此，他的心里也是有我的。他为了我苦等3年，不是什么人都能替代的。3年而已。只要他愿意，我和他以后还有很多个3年。我们走吧。抱歉，事先没有经过你允许就擅自为你出头。你千万别这么说，我还要感谢你为我解围。对了，你怎么会来这儿？我是来找你的，我要请你帮我一个忙。什么忙？只要我能做得到，我绝不推辞。我需要用你的商路送一个人出城。我知道你想问什么。这个人姓陈，手里掌握了东瀛国在远东战场的作战计划。通缉犯陈天全？东瀛人在城中布了天罗地网，搜查他的下落。我被24小时监控，所以不能由我去送，只能找你。你的运输线隐蔽，且我信得过你。传闻他是……传闻未必属实，大家看到的未必是真相。什么时候送？我需要准备什么？今晚先到，这是街头信物，他会认这个。记住，无论发生什么，保护好他，也保护好自己。这是为人民谋出路的信物。我明白了，保证完成任务。姚老板果然爽快。事成之后，我请你吃平城最好的甜糕，算谢礼。不必了，为国做事不谈谢礼。陈副官，加速。他在平城饭店。你疯了吗？平城饭店旁边200米就是东瀛国的76号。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。你好，我订了317的房间。敲门声3快1慢。
娄同志派来的人。陈先生，我是姚雨堂，负责送你出城，时间紧迫，我们得尽快走。姚小姐不必惊讶，我是黎明组织的人，娄同志也是我们的人。他潜伏在国府部队，为的就是给抗战输送力量。陈先生，跟我走，我的运输线会护你安全。你先躲一下，我来应对。霍西洲，那个野男人呢？藏在哪里了？霍西洲，你发什么疯？我都已经看见了，你大半夜来这里私会野男人，姚雨堂，你就那么急不可耐吗？霍西洲，我们已经退婚了，我的事与你无关，你赶紧走。原来你就是为了这些男人要和我退婚，就算我对不起你，你也不能自甘堕落。我今天就要看看逃了谁！姚雨堂，你就这么饥不择食吗？不能开枪，开枪会惊动76号。他是谁？你想干什么？新婉姐，我哥发了大脾气，宁愿住酒店也不回霍家，咱们一定要把他劝回去。他穿的是西周的衣服，难道？姚雨堂，你来这里干什么？他是谁？霍西周，你给我站住！原来你不回家，是在这里私会这个贱人！啊，你退婚后悔了是吗？你以为你戴个帽子我就不认识你了吗？王希婉，你发什么疯？他不是霍西周，我们走。想走没那么容易，有本事当面说清楚。看见了吧，他不是霍西周，我们走。大嫂，你怎么了？姚雨堂，你自寻死路，这次娄思成也保不了你。老板，船已经在码头了，就等咱们把陈先生带过去。娄帅呢？娄帅为了分散那群东夷人的注意力，早早的就出城去了。我这边遇到点情况，怕不稳妥，你开快点。门，你再说一遍。长官，我亲眼看见姚雨堂把那通缉犯从平城饭店带走，只怕今晚就要送出去。您赶紧派人去拦啊！阿嘎，居然把人藏在平城饭店，简直是不把我当回事！我要剥了他的皮！你去把人召集起来，我亲自去宰了他们。是。居然敢把通缉犯送出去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，我没有。还敢说没有？他就是通缉犯！怎么会这样？我明明看见是……长官，我和老板来这里卸货而已，不知道哪里得罪了长官。饭店的人已经招了，今晚你带走了317房间的人呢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我也不认识什么陈天全。你以为我们在跟你们开玩笑吗？老板，看来我是等不到他来。我再问一遍，人呢？不知道。那我现在就宰了你！于导，你没事吧？放心，后面交给我。娄大帅，我正在处决犯人，你特意赶来，难道和犯人是一伙的吗？放肆！他是我娄思辰的人，轮不到你动一根手指。今日敢伤他分毫，我定让你血债血偿！你敢动我，就不把上面的人怪罪吗？哼，怪罪！我娄思辰的性子从不怕事，身为大帅，若连自己的女人都护不住，又有何颜面立足？今日之事我奉陪到底，若是给不出一个合理的解释，今晚本帅便跟你们同归于尽！大帅，您参差啊！山本先生也是收到了线报，说这个女人要送通缉犯出城，这才赶来抓人呐。我们不知道她是您的女人呐。通缉犯，
什么通缉犯？我亲眼看见的，他从平城饭店里把通缉犯带走了。娄大帅，可不要被他骗了。没错，平城饭店317房间，通缉犯陈天全。娄大帅现在赶来救人，想必是参与其中了。就凭这一点，东瀛国立刻就有理由血洗平城，而你就是首当其冲的罪人。他今晚一直和我在一起。不可能！我亲眼看见他和一个男人鬼鬼祟祟的从平城饭店出来。山本先生也去查过了，他开了318的房间却没有进去，反而进了隔壁的317。因为317房间的人是我。什么？不可能！我明明看见他和一个男人从酒店出来上了车，那个男人是我。不信你们可以去酒店查。如果真是这样，那为何你们非要开2个房间？难道是想隐藏什么吗？没错，宇堂刚和霍西周退婚这件事满城都知道，他不想我们的事再次闹得人尽皆知，所以我们才开了2个房间。怎么，这点是你们76号也要管？倒是你竟敢污蔑他，我看你是活腻了。我没有，我真的没有。山本先生，你应该要相信我。如果真如他们所说，那为什么这个贱人又出现在这里？为什么我们来的时候娄大帅不在？他们一定是骗您的。他说的没错，除非你们能够解释清楚为什么他们会出现在这里，否则他就有放走通缉犯的嫌疑。我要把他带回76号好好审问。我们刚刚已经解释过了，我们是来卸货的。单子。这是船务公司开的通知，通知新月百货今晚到码头卸货。你们还有什么想说的？你竟敢骗我！单子。这是船务公司开的通知，通知新月百货今晚到码头卸货。你们还有什么想说的？你竟敢骗我！你害他挨了一击，我收不了还给你。今日都是误会一场，还望娄大帅不要见外。娄大帅，既然娄大帅和姚小姐两情相悦，为何不登记结婚呢？还是说刚刚的说辞都是你们的借口而已？山本先生说的没错，我和思辰也正有此意。那我就等着喝2位的喜酒了。山本先生，他怎么处理？没用的东西，上你们了！山本先生饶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他怎么样？大帅，所幸中弹不深，子弹已经取出来，没有大碍了。辛苦你了，你先下去吧。都是我把你牵扯进来，害你受伤，我实在是难辞其咎。大帅不要这么说，国家兴亡，人人有责，流血牺牲不只是男人的事，我们女人也应当尽一份力。幸亏老板机智，算到王希晚不会放过我们，临时换车，让陈先生坐火车离开，又让人即刻通知大帅回来，咱们却大张旗鼓的去了码头，把那些鬼子都引到码头去了。我派人去了平城饭店，把霍西周扔到货架大门口，东瀛人不会查到他。陈先生已经平安离开了吗？这真是太好了。是不是伤口又裂开了？我看看。我没事，只是今日为了平安脱困，我贸然应了和大帅的婚事，还请您勿怪。我怎会怪你？我本就……我知道这是权宜之计，大帅人中龙凤，定然会配一个蕙质兰心的女子。权宜之计。大帅放心，等到大帅找到心仪女子，我定会自请下堂。很晚了，你先休息。婚礼的事我会安排妥当，你安心当新娘子。我早就找到心仪的女子了，这次我不会再让她离开。
这不是霍家新娶的少奶奶吗？被人蹂躏成这样，要是我，还不如去死算了。活该，放着那么好的夫人不要，要这么一个烂货，这就是报应。看那死老太婆以后还怎么神气吹嘘？哟，留洋回来的儿媳妇就是这么个玩意儿！你们这些脏心烂肺的东西，再敢多说一句，我非要割了你们的舌头！要不是看在姚小姐人和善的面上，老娘早就打上门去了。住手！都住手！还看什么？赶紧把人抬进去！就你们霍家，活该遭报应！就是，你这个老货，竟敢打我儿子，饶不了你！还当自己是有钱人呢？离了姚小姐，看你们还能撑到什么时候？就是，大帅府现在可是满城发喜帖，姚小姐马上就要嫁到大帅府去了，咱们可得去讨杯喜酒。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没听到吗？姚小姐马上就要做大帅夫人了，大帅府准备了500桌流水席，最见得的新娘子的重视，不像有的人身在福中不知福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跟他说那么多干什么？去大帅府喝喜酒去。走了，喝喜酒去。我女儿真好看，老大帅很重视你，没有因为你订过婚而怠慢咱们家，娘总算可以放心了。可不是嘛！我刚去看了聘礼，足足108台，而且大帅也忒会办事了，聘礼全都放大门口，现在所有人都羡慕极了，人人都夸咱们姑娘命好。聘礼都封好，我要带回大帅府的，将来好原封不动的还给他。父亲，你瞧，这丫头还没过门，就一心向着婆家了。母亲，哎呀！霍西周在门口吵闹不休，非要见您，我们赶都赶不走。他们霍家还要脸不要？就是，娄大帅的接亲队伍马上就到了，他在这吵闹不休，诚心是不想让与他好过，这就去把他赶走。母亲，没什么见不得的，我去。姚小姐在霍家吃了那么多年的苦，终于要享福了。大家看这聘礼，足足108台，金银珠宝绫罗绸缎，应有尽有。不知道当年霍家给了多少聘礼。雨堂，真是对不住。娘说钱都借了人，要不回来了，聘礼一时拿不出来，只能委屈你了。我嫁你也不是为了聘礼，以后咱们好好过日子，比什么都强。你们懂什么？他根本不在乎聘礼，他爱的人是我。霍少爷，你有事赶紧说，别耽误我们家小姐的好日子。雨堂，你看着我，所有人都知道你等了我3年，你怎么可能轻易喜欢别人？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不该不信你，不该伤害你。以后你说什么我都听，你让我做什么我都做，咱们重新开始，好不好？从我踏出你霍家大门的那刻起，我姚雨堂与你霍西周就再无可能。我今日出来见你，不是念及旧情，而是你在我姚府门口大吵大闹，我若再不出来，倒显得我姚家小气，也显得我好像还对你放不下。至于你，我多看一眼都觉得恶心。不可能的，雨堂，你骗我的，你跟我走。霍西周，麻烦你摆正自己的身份，我和你早就一刀两断。我不信，我不信，你跟我走。大叔，敢对本帅的夫人不敬，想必是火够了。本帅现在就成全你。娄司长，我没有犯法，你不能杀我，你这是滥用职权。哼，在平城，本帅的话就是规矩，本帅就是法。思辰，今日是你和雨堂大喜的日子，不宜见血，图的就是个吉利。过去的都做吧，老身只希望雨堂日后能安安稳稳的过日子。祖母开了口，我自当听从。雨堂，救我！夫人，我来接你回家。雨堂，雨堂。
大帅，我去沙发上睡。我上战场遭惯了，沙发自然是我来睡，你睡床。大帅，你要我学开枪？没错，往后我未必时时能在你身边，你必须学会保护自己。手腕要稳。我可以自己练。你懂什么？再来一次，记住我教你的动作。终于舍得来了！你不是去求那贱人了吗？怎么他不想跟你回来？大白天的你发什么疯？霍家的脸都被你丢尽了，恨不得现在就把你赶出去！你要是敢把我赶出去，我就一头撞死在霍家门口，让霍家永世不得安宁！你以为我现在还会怕这些？霍家现在的名声还不够臭吗？要死要活随便你！我求你不要把我赶出去！我现在什么都没有了。对了，都是那贱人害我的，他伙同东瀛人害我。你还敢说？你真以为没人知道你做的事吗？你为了陷害他去投靠东瀛人啊！我没有。罢了，我不想再看见你。明日我会让人把你送回我家。思思，你不是一直都很喜欢我吗？你快去跟你哥求情啊！你把我们霍家的名声都搞臭了，我还怎么嫁进大户人家？我巴不得你现在就滚！我王希婉绝不会就此认输，一定要把那个贱人踩在脚下。号外！陵城官失守，东瀛濒临平城，人人自危！号外！郑经理，你赶紧在租界租一个仓库，把咱们的药全部放进仓库里。是。彩云，你去看看大帅府还有多少空房间，把女校和纺织厂的人都安排进来。另外，吩咐咱们手底下的所有米面行一律必须涨价。是。陵城失守，关我们什么事？上头无端把大帅手中权力削去大半就算了，竟然提拔陈元贞为平城督军，和大帅平起平坐。谁不知道他就是山本的走狗？陵城惨败，东瀛人正嚣张，他们怕咱们大帅得罪山本，让山本有借口对平城开战，所以才让陈元贞牵制咱们。道理我都懂，我就是咽不下这口气。你都咽不下这口气，让大帅怎么自处？你们现在立刻去维持城中稳定，一定要确保百姓的安全，尽量避免和陈元贞的人起冲突。是，大帅。老夫人，该喝药了。那么烫，你想烫死我吗？老夫人，我劝你将就些吧。您还以为是姚小姐在的时候呢，现在霍家每个月连工钱都发不起，我们还肯伺候您，您就该烧高香了。你们这些贱蹄子！咱们真的不管他了？有什么可管的？你瞧这家里还有谁管他？居然还舔着个老脸去大闹姚家，活该被人家羞辱。说的没错，有福不享，把人家逼走。乔家找了个什么东西都？你来干什么？给我滚出去！你们说什么？再说一遍。有什么不能说的？你还以为你还能当我们家少奶呢？全平城谁不知道你被东瀛人侮辱了？我要是你，早就下吊死了。你杀人了！一个乱嚼舌根的丫头，杀了就杀了。以后这府里要是有人再敢乱说话，别怪我不客气。你们霍家想把我一脚踹开，做梦！下次我也会拉着你们一起死，听懂了吗？山本先生，
我以霍家少奶奶的身份，把霍家的医院拱手奉上给樱花士兵疗伤，只求您让我留在您的身边效力。哦，我为什么要相信？因为我会帮你盯死娄思辰和姚雨堂，绝不给他们任何喘气的机会。给我把这里全部封了！是。哎呀，你们在干什么？住手！王兴王，是你？你来干什么？看不到吗？我来查封这里。不过不用担心，过几天就会重新开业了。只是老板得换一下。我向来按规矩办事，你凭什么查封这里？当然是凭山本先生的命令啊。什么山本先生？平常是娄大帅就说，我们老板是大帅夫人，你就不怕娄大帅要你的命吗？哎呀，在山本先生面前，他娄思辰算个屁！以后平常是老子说了算。督军，看来大家还不知道您的名号。我看，要不您今天就当众杀几个人入威，也好让平常的老百姓知道以后该听谁的。哈哈哈哈，说得对。那就你吧，来人，把他给我抓起来！你想动他，除非你先杀了我。你以为我不敢杀你吗？如今的局面，我就算杀了你，娄思辰也不敢拿我怎么样。督军，不如我来帮你动手也好，这样要是娄思辰真的要找麻烦，也不会找我。贱人，是你把我害成这样的，我不会放过你。我何时害过你？是你污蔑我，那日也是山本下的命令，与我何干？你闭嘴！那我要不是你狡猾，我早就当场抓住你了。山本先生也是受了你的蒙蔽，我堂堂留洋归来的外科医生，你拿什么跟我比？明明我已经把你赶出霍家，可霍希舟却时时刻刻想把你找回来。还有娄思辰，一个大帅，竟然愿意娶你这个二手货，简直可笑至极！你凭什么？你简直疯了！只是你做梦都没想到吧？就算你当上了大帅夫人又怎样？我依然可以把你踩到脚底下。如今平城山本先生说了算，娄思辰来了也护不住你。贱人，我要你死！小姐，别哭，彩云要看你，是彩云的父亲。小姐别让人再欺负你，彩云心疼，彩云不能陪着你。彩云，我要杀了你！住手！闹成这样，成何体统？罗大帅，我们奉了山本先生的命令来查封新月百合，没想到他们竟然阻止我，所以我们只能略施惩戒。罗大帅想必不会徇私的吧？既然你们已经惩戒过了，那我就带着夫人先走一步了。走吧。他们杀了彩云，难道就这么放过他们？他们杀了彩云！如今情况不同，先回去，回去我再跟你解释。我不要解释，我要他一命抵命。莫说只是杀了一个丫鬟，就算我把你们全部杀了，娄大帅也未必会让我抵命吧？没错，王小姐是执行我的命令，谁敢动她，我灭了谁。走。等等，你还想怎么样？姚雨堂之前囤的几百箱西药，现在你们的兵用不上了，可山本先生正有大用处，还麻烦大帅夫人交出来。好，我会给山本先生送过去。玉堂，你听我说，今时不同往日，我有我的苦衷。我们没什么好说的。霍希舟打着爱国的名义骗我，你和他也没什么不同。这是上头的命令，我是一个军人，遵守命令是我的天职。军人的天职是保家卫国、保护百姓。可你今天眼睁睁看着彩云死在你的面前，不，还有更多无辜的人。你走出去看一看，他们杀了多少人？可你呢，竟然还要把西药拱手送给敌人。我今天算是看清你。姚玉堂，你说话要注意分寸。
我带着手底下的士兵出生入死的时候，你们全躲在城里过好日子。我的兵能死，你的丫鬟为什么不能死？我与你多说无益，但你不能动我的西洋，那是我的东西。晚了，我已经派人全部送去给山本了。你敢走，就不要再回来。大帅，要把夫人追回来吗？没想到他这么不顾全大局，追回来也是无用。既然上面让您和山本先生搞好关系，不如趁着夫人不在，宴请山本先生，也让他知道我们的诚意。你说的对，让厨房准备，明晚宴请山本先生。是。娄思成要请我们吃鱼宴，给我们赔罪。如今这娄思成也学乖了，知道不能和您硬碰硬，这不巴巴的来讨好您了吗？确定大帅府是安全的，会不会有诈？山本先生，我们的人日夜盯着娄府，他们就算想使诈也没机会。既然如此，把你的人调到娄家外面守着。娄思成要是想做什么，正好当场灭了他大帅府。是。怎么样，找到了吗？找到了，陈元真把那些烟土都藏到了东窖的仓库。人和东西都准备好了吗？您放心，已经全部安排妥当。天黑咱们就出发。大帅，不出您所料，山本让陈元真把大部分人马都调动到大帅府了，就怕咱们动手。夫人呢？夫人已经带人去城东了。没想到我还是去晚了一步，让彩云枉死。但现在不是伤心的时候，我们必须完成任务。什么任务？东瀛人之所以在战场上吃得开，是因为武器装备先进，但武器也要钱，所以得有人给他们挣钱。谁？陈元真，他一直暗中走私烟土和军火。这些卖国贼不得好死！光杀他不够，还得找到他藏匿烟土的地方，把那些烟土全部销毁。所以，我们要演一出戏。但是此行非常凶险，我实在是不放心。你是女子，本不该为国为民，不分男女。再说，我还要亲手为彩云报仇。我们尽量拖延，为夫人争取时间。是。娄大帅请客，不会这么小气吧？全鱼宴的鱼呢？既然吃鱼，当然是要吃活的。这边，这是河豚，处理河豚最重要的就是要干净。看来娄大帅这顿饭相当有诚意，只是不知道尊夫人为何不出现待客。娄夫人昨儿可是给我们添了好大的麻烦，怎么出来赔罪吗？还有这种事？见面没见过世面，山本先生无怪，我敬诸位一杯，就算是替他赔罪了。山本先生，陈督军，请用啊。山本先生，您来华国多年，这样的美味很久没有吃到了吧？烟土，全是烟土，真是个畜生！用这些东西把咱们华国的老百姓身体都搞垮了，又用赚来的钱来对付咱们战场上的士兵。小心检查，千万别出什么岔子。啊，老板，你来看，全是炸药和烟土。这陈元真太狡猾了，要是我们直接放火烧了这里，就凭着炸药和烟土的数量，
只怕整个成都的老百姓都要遭殃。咱们现在怎么办？搬，把所有的炸药和烟土全部搬出去。今天这批烟土，我必须要销毁。是。娄大帅有心了，这鱼很好吃，就是需要厨师一片一片的切，非常耗时间。娄思辰为什么选择这么耗时间的吃法？我这也是投其所好，希望山本先生喜欢。山本先生，我突然想起自己还有公务，先走一步。陈督军，今日山本先生都在这里，你就算有天大的公务，也暂且放一放吧。娄大帅们意我心领了，但这件事10万火急，1分钟都耽误不了。那你快去吧。老板，是信号弹暴露了，咱们根本搬不完呢。不如继续搬。老板，快搬啊！山本先生，我去换个衣裳。嗯？什么？你想想，咱们总算搬完了。快走，把全部箱子运出去，这里交给我。不成啊，我们答应过大帅，一定要保护您的安全。没时间了，听我的，赶紧走，我来拖住他。贱人！没想到你真和娄思辰里应外合，我看你往哪躲！沈元真，你这个走狗，你不得好死！我是不是不得好死不知道，但是你现在就得给我死！臭娘们儿，没想到你还会开枪，敢打老子，老子今天弄死你！臭女人，你受死了吧！我要你死！我要你死！队长，你别说。大帅，您放心，夫人一定会没事的。我竟然让她受了这么重的伤，你也是迫不得已，国难当头，你也是事急从权啊。夫人吉人自有天相，您别太自责了。她今天受的伤，来日我定会100倍1000倍给她讨回来。医生，她怎么样？回大帅，子弹是取出来了，但夫人伤得太深，这个月最好不要下床走动，否则落下病根，以后走路都有问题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你先下去吧。我以为我可以保护你，却让你一次次陷入险境。对不起。八嘎！将军，敢刺杀陈督军，这个人一定不是普通人，他一定是有备而来。整个平城只有娄思辰有这个胆子。但他今晚一整晚都和我们在一起，大帅府的兵也没有出动过。可是他的夫人姚雨涛整晚都没有露过面。山本先生，一定是那个贱人做的。他已经不止一次跟您对着干了。这次仓库被烧，所有烟土炸药也被运走了，我们损失惨重，您一定不能放过他。
如果你有证据能够证明，我会把他剥皮抽筋。陈督军死前和人打斗过，那贱人肯定也受伤了。你放心，我一定拿出证据。贱人，你给我等着！鱼岛，没事吧？痛不痛？我们成功了吗？烟土全部都被销毁了，还有你让手下运出来的炸药，昨晚也连夜送出去了。这一次，东瀛人一败涂地，你做得很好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都是我不好，害你数次身陷险境，差点就没命。国家危难，怎么能怪你？再说，每次都是你救我，我应该谢谢你才对。我在战场上见惯了死人，但是我昨晚赶去仓库的路上，我真的很害怕。他好像真的被吓到了。我真的没事。再说了，一切都是值得的。我们成功了，不是吗？饿了吧？进后桌。我可以。我自己来吧。你是病人，而且你忘了当初你是怎么照顾我的吗？你现在是我的夫人，不用跟我客气。大帅，他一定要进来，我们没拦住。一会儿自己去领罚。是。哟，大帅夫人这是怎么了？吃东西还有别人喂，不会是做了什么不该做的事，受伤了吧？我们夫妻间的事你管得着吗？我是否管得着，你很快就知道了。娄大帅，我是76号的特派员，奉了山本先生的命令，前来调查平城督军陈元贞被刺杀一案，还请娄大帅配合。查案子查到大帅府来了，你好大的胆子！娄大帅，我也只是奉命行事。昨晚陈督军死于非命，你也不想他枉死吧？你这是怀疑我杀了陈督军？昨晚我宴请山本先生，所有人都看见了，你敢污蔑我，活腻了吗？我怀疑的当然不是你，而是他。胡说八道！她一介弱女子，怎么可能杀陈督军？是不是胡说？我掀开被子看看他有没有受伤就知道了。我不管你奉了谁的命，擅闯大帅府，我就可以毙了你。就这点雕虫小技，也敢来大帅府撒野？娄大帅，你这是要和山本先生作对吗？哼，本帅处置2个擅闯大帅府的消息，想必山本先生也不会说什么。娄大帅，有人看见昨晚娄夫人出入东郊仓库，我们总得来查问一下吧。想必夜黑光线不好，被人看错了。昨晚我一直在府中。娄思辰那么紧张他的腿，这贱人肯定伤在腿上。但是娄思辰这么护着他，我今天肯定讨不了好。原来是误会一场，娄大帅，是我莽撞了，还请您不要见怪。既然问清楚了，那我就先告辞了。停下！我大帅府岂是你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？娄大帅，我已经向您解释过了，我是奉命行事。跟本帅说话，你什么态度？今天都是我的错，还请大帅息怒。你扰了我夫人清静，应该向她认错。娄夫人，是我办事不力，扰了您的清静，还请您大人不计小人过。彩云，这才是认错的态度。娄夫人，这样够了吗？够了，远远不够。放心了，我一定会让你血债血偿。滚！
贱人，我会让你生不如死的！抱歉，如今的局势暂时不能杀了他为财运报仇，只能委屈你再等等。我都明白的，总有一天我要亲手料理他。不过，他既然已经怀疑我，想必不会善罢甘休。大帅，不如我们送夫人离开平城吧。我是老司职。是山本吗？他要见我。山本今晚要办一场舞会，点名要我带你参加，可你的腿……你现在去安排，把所有人都叫上，一定要把夫人送出去。是，不行，我亲自去安排。思辰，你听我说。玉堂，你什么都不要说。山本这次损失惨重，他不会放过你的。就算拼尽所有，我也要护你周全。我不能再让你受伤。可现在山河破碎，战火纷飞，你能送我去哪儿呢？不过是换个地方被人凌辱罢了。与其如此，我们不如再赌一把。山本先生，我敢给你保证，姚雨堂的腿肯定受了伤，一定是他刺杀陈督军。阿干，害我在敌军面前抬不起头来，无论是谁，我都要他死！怎么回事？不可能，他一定是装的。听说娄大帅和夫人很恩爱，不如给我们大家跳个舞吧。夫人，可以吗？如果实在太疼，再疼也没有战场上尸骨无存的将士疼，我忍得住。我竟然不知道她会跳舞。曾经她是我的妻子，现在我却只能躲在角落里偷偷看她。玉堂，继续。我们走。不许走！拦住他！你还想怎么样？你别装了，你腿上的伤是昨天被陈督军的枪打伤的吧？荒谬！大家看我像受伤的吗？是啊，娄夫人刚刚还跳舞了，不像是受伤的样子啊。这你就有所不知了吧？娄夫人以前是霍少爷的未婚妻，这位王特派员勾搭上人家的丈夫，用尽手段嫁进了霍家，却又被人家赶了出来，这不公报私仇呢？真是下作！你们给我闭嘴！山本先生，王特派员多次以您的名义对我夫人公报私仇，蓄意挑起我们之间的矛盾，我有理由怀疑他是西方特务，还请您明察。你不要在这里信口开河，明明是你们！没错，山本先生，据我所知，您之前处置过他，他又怎么可能忠心为您效力呢？山本先生，您想想，陈督军死后，只有他得到了您的提拔，这难道不是最值得怀疑的吗？我不是，我没有，山本先生，我有证据，你看地上。山本先生，这是在王特派员房里找到的。山本先生，这是什么？这不是我干的，我是冤枉的。山本先生，你要相信我呀！王新婉，阿敢，你敢骗我，我杀了你！王新婉，阿敢，你敢骗我，我杀了你！我没有，先生，我没有啊！把他给我拖下去！先生，先生，我是被冤枉的，先生！山本先生，那我们先告辞了。没想到你拦下来的特务书信，竟然救了我们一命。别硬撑，我知道麻药的药效已经过了，如果你疼的话，就药我吧。
他怎么样？没事吧？大帅，夫人的腿恐怕以后都不能正常走路了。我没事。你不要总说自己没事，我心疼。玉堂，想哭就哭吧。求求你们，让我去见山本先生，我要当面向他解释，我是冤枉的。山本先生现在哪还有时间见你？你对他来说本来就是个没用的废物。没错，废物就该去死。是你们陷害我！玉堂，你可以给彩云和你自己报仇了。玉堂，我错了，我知错了，你饶我一命，我求你了，饶我一命！玉堂，不好，娄夫人，求你饶命啊！做梦！从你杀彩云的那一刻起，我就下了决心，一定要亲手杀了你。山本先生，1周后咱们真的要攻打平城吗？没错，他们把我的军火和烟垛全部转移走了，让我在敌军面前丢了这么大的脸，我要让他们付出代价。风大，小心着凉。我真的有要事求见大帅，求你们让我进去啊！让我进去啊！玉堂，你这是怎么了？你有什么话就说，不关你的事，你最好不要过问。玉堂，霍少爷有什么事，请直说。如果霍少爷没事的话，送客。不，我有事。1周后，东瀛人要攻打平城，娄大帅，你一定要救人啊！什么？玉堂，我一定会尽快回来，平城就暂时交给你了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守着平城，等你回来。老板，不好了，东瀛人攻城了！什么？不是还有2天吗？这可怎么办？大帅能赶得及回来吗？转起来！娄夫人，好久不见。军长和东瀛军签了和平协议，你这是公然毁约。你们花红，做是我们东瀛军脚下的蚂蚁，你们想杀就杀。当初把人放走是你做的吧？陈元贞也是你杀的。说，娄思成去哪儿了？我什么都不知道。不知道。来，那我就杀到你知道为止。不要！山本，你一定会不得好死的！你一定会不得好死的！你以为我真的很在乎娄思成在哪里吗？他今天就算是来了，也只是自寻死路。但是你们竟然敢戏弄我，我绝不容忍！不要！想求情，就跪下来求我！扶着你的腿，玉堂。原来你的腿真的受伤了。你是不是在等娄思成回来？你以为他回来就能救你吗？你做梦！把他给我绑起来！夫人！夫人！老板！我姚玉堂不怕死，
你们放心，大帅一定会回来救大家的。死到临头还跟嘴硬，既然如此，我陪你好好玩。山本学过樱花武术，轻易就能震碎人的五脏六腑，夫人受不住的。罗思辰呢？罗思辰怎么还不回来？放心，我没事。那我就再让你试试。玉堂，我要你死！我尽力了，纵然身死，不悔此生。老将军来了！我终于等到你回来。你放心，后面都交给我。周思辰，你还敢回来？今天就让你和你的百姓一起死在这里！只怕你没那个命。你看，你要是杀了我，宋英国不会放过你的。华国人没有贪生怕死之辈，罗思辰今天就先宰了你。我家错了，杀掉宋英人，杀掉宋英人！玉堂，玉堂！战场包扎要点，快速止血，清洁伤口。止血前，忍一下，很快就好。玉堂，我们胜利了。山河无恙，国泰于安，这是我们用坚守与牺牲换来的盛世。余生安长，我会陪你一起守护着山盟，守护着百姓，守护我们的爱情。